来到檀香山威基基海港，迎接中国迪莫号帆船，其正在进行黄航北冰洋壮举，由航海家迪莫领航一个人类新创举。帆船已经环航北冰洋229天，行程超过1.6万海里，真是不简单一个壮举。中华美男儿今天傍晚来到夏威夷，从此海港若关。有点晚，阳光暗下来了。这个居民帆船港周围都是大酒店，从希尔顿酒店看海港，从王子酒店看海港，前面一堆人处可能就是泊船处，是警察和海关人员。听说还有一个俄罗斯船员，现在敏感时期，全球通赞助的。官员还在等，等船员准备好。这是帆船起初航行图，去年6月从上海出发，到达北冰洋。冰山漂浮海上，风光无限。看到北冰洋鲸鱼、北极熊、北极光，航行家迪莫和歌唱家夜鲁，航行一路都有他的歌。来到檀香山，背景钻石山，背景檀香山闹市区，进入海港，官员们进船验关。看见船后5星红旗，周围都是本地船只。等不住了，欢迎聚会上见。看看海港的夜，不是静悄悄，晚上的威基基海滩还有不少游客。谢谢收看，再见。